受东北季风加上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今日到拜五，北部恒春半岛拢会落大水雨。气象署是提醒讲，今仔日是天气上界无稳定的一天。也若龟山岛因为安全的考量，今仔日明仔载拢封岛。风真头加碧南溪河边的幼山，靠车入去大东市，市区规片敢若起雾共款。外口的车规台拢调起咱的幼山，民众赶紧伫门口压水，以免风沙吹入来。灰尘太多了哦，都会飞进去里面啊，所以就。 23世纪气象署观测台东有9级到11级的强阵风，有顶一个渗透的风台大雨，加关府伫碧南溪河床的雨风沙水覆坎工程冲歹去。现在沙雨风吹到世界夜夜飞，连全国地区世界拢是风飞沙。环保局监测台东市的用电指数超过标准值，有时赶紧派车去街仔路压水，也赶紧来修复这个碧南溪河床水覆坎工程。 预计呢，我们会在2周可以完成大部分的复原原本的水覆盖的工程。东部外海风影也真强，绿岛已经起风啊，而且风真透，停伫路边的机车拢坐倒去，离岛客轮已经先停航，渔民也无多出海作业。即马这风头就是咧东北季风吼，即马这9月到降风啊，拢风盖头。 虽然潭碧风台直接来台湾的机会低，也毋过暴风半径会达到280公里，范围是真宽。外围环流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，23到25较方面的所在，雨会愈落愈大。 迎风面的双北以及宜兰，还有基隆北海岸，雨势是比较明显，尤其是宜兰山区。这波剧烈天气24是上界无稳定，也是强风效应这条件上好的时阵。气象署已经启动较大规模大水雨作业，并且提醒东半部防大水雨，西部是爱防范强风。另外，菲律宾东方海边也有一个热带系统的发展，上近拜五可能发展强水风台空雷，对台湾影响要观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